长期咳嗽的小朋友，家长一定要重视，一定要去治疗。如果孩子长期反复咳嗽，不去治疗，不去断根的话，会严重影响小朋友的日常生活，会形成以下几点危害。首先就是孩子咳嗽咳久了，会影响我们一个心肺功能，咳嗽容易耗散肺气，肺气一旦亏虚的话，抵抗力就比较弱，孩子会反复感冒，反复的鼻塞、流鼻涕、发烧、咳嗽。这种反复感冒咳嗽会引起小朋友免疫力比较偏低，进而影响小朋友的一个体质。后期就会形成那种天气稍微一变冷或者一吹冷风，就会引起个剧烈性咳嗽，就会轻易感冒。其次，咳嗽会影响我们小朋友的日常生活，包括注意力的集中和学习。经常咳嗽的小朋友，大部分属于一个过敏性咳嗽，会伴有一个过敏性鼻炎。这一类的小朋友往往注意力很难去集中，记忆力也比较差，然后经常在学习的时候咳嗽、耸鼻子，这样子会严重影响小朋友的学习。第三点，久咳的小朋友往往会形成脾肺气虚的表现，脾胃功能比较差。脾胃为气血生化之源，万物生化之本。如果脾胃功能差的话，孩子很难去长高长壮，所以小孩子就会比较矮小瘦小，对于小朋友的生长发育非常的不利，身高和体重会严重不达标。如果孩子出现反复咳嗽、长期咳嗽，家长一定要及时去就医，千万不能当回小事。